台北报道。台北市第一个收容野鸟的养护中心在芝山文化生态绿园成立了，不管是断了翅膀的鸟儿，还是落巢的雏鸟，来到这边都能够受到悉心的照顾。它应该是撞伤哈，撞伤可能撞玻璃或撞车子，我们不知道。对，它翅膀受伤断掉了。对，这只眼睛瞪得大大的领角鸮，一看到被这么多人包围，紧张的赶快飞上枝头，警戒的张望。因为翅膀的伤势渐渐痊愈，它被送来芝山野鸟护育中心。而一样也遭到不幸的，还有这2只黄头鹿，翅膀断掉的它们再也无法展翅高飞。还好现在有专门收容伤鸟的地方，让它们度过下半辈子。几乎都跟人类有关系。如果没有人类的过度开发的话，应该他们是过得很快乐的。因为人类的捕捉、设陷阱或弃养，每年大约有800-900只鸟儿，不是受伤就是没人照顾，被送到台北市野鸟学会。因此，野鸟学会才会认为应该要成立护育中心，收容它们。而这个中心也开放给民众参观，希望民众借由接近这些伤鸟，能够学会尊重生命。我们希望能教育我们的下一代小朋友去爱护大地的万物啊，那鸟只是其中的一种。他们因为爱护鸟，然后爱护这生命，他们就会珍惜他们所有的东西。不只是伤鸟，还有这2只还没学会就离开妈妈的雏鸟，也在义工细心的呵护下慢慢长大。现在只要等到春天到了，天气暖和，它们就要被野放，重回大自然的怀抱。记者林静梅、陈柏玉台北报道。